守门员接球。地面球动作要领：直腿式，面对来球，弯腰时两膝伸直，两腿分开，距离不得超过球的半径，两手掌心向上，前迎触球后将球抱于怀中。跪撑式，多用于向侧一步接球，接左侧球时左腿屈，右腿跪撑于左脚附近，距离不得超过球的半径，其余动作与直腿式接球相同。凭空球动作要领：指膝以上、胸以下的空中球，接球时面对来球，两手掌心向上，两手小指相靠，前迎接球，上体前屈，当手触球时微后撤，以缓冲来球力量，将球抱于胸前。高空球动作要领：面对来球，两臂上伸，两手拇指相对成八字形，其余四指微屈，手掌对球，在最高点手触球瞬间，手指手腕适当用力缓冲来球，并将球接住，顺势转腕屈肘下引，将球抱于胸前。扑接球，扑侧面球动作要领：一侧脚用力蹬地，双手快速向侧伸出，一手置于球后，另一侧手置于球的侧后上方，同时身体向同侧脚方向倒地，落地时以小腿、大腿、臀、肘外侧依次着地，落地后即团身。好，下面我们介绍这个我们接球的技术啊。小泽同学在这里，我们大家看看啊。首先是接地滚球，接地滚球有两种方式，一种是来直立式，直立式来接下来，直立式，直立式接球，手臂两个肘关节尽量并拢，手臂伸出去迎球收球。注意啊，因为我们的两只腿站得很开，一定要防止球从中间过去，肘关节一定要并拢。来，再试试看，迎球接球，看到没有？这是一个，这是一种姿势啊。还有就是单跪式啊，大家看看，为了防止球从单里面过去，单跪式，来试试，看到没有？对，单脚跪住，封住这里，封住这里的空单，单跪式，再来一次，看到啊。来看，单跪式一定要注意啊，单跪式的这个动作，注意这个跪这个膝盖膝关节不要出去把球顶走了。单跪式有个优势，接到球以后可以迅速的发动进攻，迅速的起立发动进攻啊。这是地滚球的啊。下面我们开始接这个低平球，注意也是一样啊，手臂一定要靠拢。来看了啊，手臂两个手指小指相对，迎球接球，肘关节靠拢，迎球接球。来看了，看到没有？也可以缓冲对身体的冲击力。再来一次，来看了，迎球接球，看到没有？迎球接球啊。这是上手，下一个是上手的啊。大家看，先看看动作，上手，我们看看这个动作手型啊。大拇指呈八字形，掌心空出来，手指用力。我们有很多同学是这样的啊，看到，看，手掌把球击出去了，所以手指要用力把球看住。来，看到，看到没有？手指用力把球看住，然后迅速收到胸前来。好，下面做上手的，上手，也是一样，看靠，看手型。手型始终保持控住，掌心控出来。下面我看看移动的，移动的，移动身体的移动，侧向的接高球，
侧向的接高球，哎，移动，侧向接高球，始终保持手心不变啊。好，这是接球。下面我们来做这个，接球啊，先做这个接地滚球啊。接地滚球我们上次说过的，它的第一个动作要领，两个小手指靠拢，两个小手指对应，肘关节并拢啊，肘关节并拢，有两个姿势啊，两种姿势，一个是张腿式啊，接球，啊，迎球，接球，收腹，啊，一个是张腿式，我们来试一下，一个人抛球，一个人接球啊，先别站胯子啊，先别站后来撤了，哎，临时做反应啊。来，一个人抛球，一个人接球。来，地滚球，准备，做好准备姿势，走，很好，哎，停一下，两个小手指并拢，哎，向前去迎球，接球，啊，收到俯身来啊，来再来一次，走，哎，好，等会儿你们那抛过来，你们也接啊，两个人互相练习，来，你抛过来，你们也接，走，抛，很好，注意动作。很好，再来抛过去，迎球接球，手伸直，手指伸直，迎球接球，走，很好，再来一次，很好，注意啊，对，注意，一定要防止球从胯下漏过去，唯一的方法就是两个手臂，肘关节靠拢，两个小前臂尽可能靠拢。防止球从这单里面过去，啊，手臂靠拢，这样我们下面把球扔快一点，球速快一点，加点力，很好，走，加点力，很好，好 ，OK， 做得非常好，哈，这个接地滚球的第二种方式，来，你抛一下球，就是哎，单跪式，来接球的时候，一只脚半跪，来，但是看了，哎，半跪。也是迎球接球，手法是一样的。这个动作最好的最好的效果在哪里啊？接到球以后马上蹬地发动进攻，啊，可以马上蹬地发动进攻。来试一下，两个人一组，来，一只脚单跪，来体会一下，go。好，同学们，下面我们开始啊，这个进行守门员的下手球接下手球练习啊。所谓下手球，它区别于地滚球和上手球，是平。低平球的手法跟接地滚球是一样的啊，也是一样要迎球缓冲。那么还有一条，接这个下手球的时候，它不是会每次射门都会直接面向你来的，所以也要存在移动，哎，移动接下手球，哎，移动接下手球，啊，大家看一看啊，准备好，准备姿势，哎，迎球接球，哎，大家看看，再来一次，哎，迎球接球。同时大家注意啊，我们两个手臂靠拢以后啊，会保护我们胸部，你们试一下，这样是不是可以保护我们胸部？所以迎球接球是所有来球的力量冲力全部在我们手臂上化解掉。来，开始准备试一下，来准备啊，走，抛球，低平球，很好，低平球，再来，很好，低平球，对，迎球接球，对，迎球接球，很好，丢两个侧面的移动的，走，移动的，很好，移动的啊，很好，移动，对，很好，注意，迎球接球，对，在两侧的，很好，再来一次，迎球接球，很好，好，停一下。我们看到很多比赛中啊，有守门员失误就是这样失误的啊，身体没有移动到位，手上去了，结果球从这进去了，所以我们守门员的移动有多重要，身体没有到位，用这个姿势接球，球从上面进去，所以守门员有时候要守着身体啊，用身体来挡住球，不让球进球啊，所以我们身体的移动非常重要啊 ，OK。好，停，我们发现一些问题啊，
有些同学做单块式练习室，那个膝关节跪在地上去了。跪在地上去是什么问题呢？你不便于起来进攻啊，你不便于起来进攻。另外一个还有一条，一定要注意，这个跪下去的这个腿啊，手一定在前面，否则的话膝关节把球顶走了，手一定在膝关节前面接球，啊，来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很好，对，对对，很好，向侧后方，向侧后方跪，向侧后方，哎，对，再来一次，很好，很好，非常好，啊，这个同学要注意啊，哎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，我们说的这个单跪式啊，你拉太开，你不便起来啊，所以哎，接球第一，这个姿势会弥补上一个姿势怕球从单里面出去，最重要的是这个姿势接到球以后便于发动进攻，你如果拉得太开启动不了啊，来再来再做一次，来准备，对，哎，接到球以后启动一下，接到球以后启动一下，接到球以后启动跑动两步，启动发动进攻 ，very good， 非常好，接到球以后要发动进攻，启动一下。对，启动一下，很好，哎，球不要甩掉了啊，启动一下，启动，很好，我们来看一看啊，看看这个同学，我们看看这个同学接下来动作，我们来分析一下啊，来来抛球，哎，这个球他是球先打到这里的，看到没有，所以这个赢球动作不对，你稍微抛低一点，再来一次，稍微抛低一点，来再来一次，哎，对，赢球就再一个啊，我发现一个普遍的问题，接到球以后不要跳，你跳到球门里面去了，所以接到球以后站稳了，啊，收腹站稳了，马上发动进攻，不要想着接球，老是往后跳，啊，不需要这样啊，来再来一次，走，手抛球，赢球接球，赢球接球，对，很好，很好，我看看手型啊，我看看手型，来来，停下停下停下，这个同学的手型啊，太过于靠拢，失去了控制面啊，稍微张开一点。你过于靠拢，球从这边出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稍微张开一点，有扩大一下控制面，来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告告告，很好，走关节，走，很好，看看他出现了什么问题，哎，看到没有？这属于这个接球的时候肘关节两个肘关节控制的不够，这个球一掉到地上去，对方是可以补射的，对方是可以上来补射的。所以你这个球只要是没有在自己的控制范围内，对方都可以上来抢的，所以不要给对方有任何机会啊！来，再来一次，这球不要漏下来，肘关节并拢，很好，肘关节并拢，不要漏下来 ，OK。